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4之2第2个部分实例。好，一样啊，在讲磁力之前就要先看什么东西会具有磁力啊。那同学就可能会讲啊，是磁铁，或者是讲指南针，甚至有些人会讲到什么地球，对不对？因为地球也是一个很大的磁铁，可以把它看成是很大的磁铁。那我们称这些具有磁性的物质就叫做磁体，磁体。那磁体之间就具有磁力啊。所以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磁体。那同学磁铁啊、指南针都讲烂了，所以我们干脆直接讲地球比较快啊。所以老师就画一个地球。好，那今天地球我们知道嘛，它是一个可以看成是一个很大的磁铁，对不对？那这个很大的磁铁要怎么去描述它的极性嘛？因为我们知道磁铁都有 N、S 极嘛 ，N 极与 S 极。好，那就先问同学一个问题：磁铁的 N 极、S 极是不是就指向什么？分别指向地球的正南方跟正北方？当然不是嘛，对不对？会有一个，它们不是指向真的北极跟真的南极啊。所以老师画一下，假设这是磁铁，这个是一个磁铁，然后这是正北跟正南的虚线。好，那所以问同学啊，磁铁跟正北极跟正南极有怎样？有一个夹角。好，再问同学啊，我们每次看那个磁铁也好，看指南针也好 ，N 极都指向北方嘛，对不对？好，那 N 极会指向北方，一定是地球的上面这个磁极是什么极才会吸引到 N 极？一定是 S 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写这是 S， 这是 N。可以吧？好，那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夹角。地理北极跟磁北极的夹角，是11度。那这个角我们称为叫做磁偏角。这个叫做磁偏角，可以吗？好，那同学可能也会看啊，指南针，对不对？同学每次看指南针你会发现指南针会有一个这样倾斜的角度。那这个倾斜的角度是因为受到地磁的吸引作用，所以这个角度我们称为磁倾角，可以吗？再说一次地球的磁铁地球这个磁极跟正北极的夹角，这个夹角11度，我们称为磁偏角。而指南针受到地球磁场吸引而产生倾斜的这个角度，我们叫做磁倾角。可以接受吗？好，那介绍完磁体了，那我们就知道磁体是怎样，就是像磁铁一样，具有 N 极跟 S 极。所以这边又要问同学啦，有没有磁单极存在？就是有单独的 N 跟单独的 S 存在。好，在这里跟同学报告，就是目前为止是没有的，所以我们就写一下，磁是没有单极的。好，磁没有单极。那讲完磁体之后我们就可能想要去问那磁铁或者是指南针，地球这个磁场也好，地球的磁体也好，我们该怎么去描述磁体对空间的作用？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去描述磁体对空间的作用？当时法拉第就在想所以于是他把铁粉撒在什么磁铁的两旁，磁铁的周围，然后去看一下它的分布。于是他创造了一个名词出来，就是一个想象的线，叫做磁力线。好，那这个磁力线有什么特性？国中也学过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磁力线有什么特性？首先第一个，它是一个封闭曲线，它是一个封闭的曲线。好，再来，磁力线跟磁力线之间互不相交，就是它们不会有相交。
那再来第三个，它怎么样？哦，它的方向是怎么判别？我们来看方向。哦，那它方向呢？如果是在外部的话，哦，如果是外部，比如说这个磁铁外部，它是从 N 到 S， 哦，从 N 极出发回到 S。那如果是在内部的话呢，则是由 S 到 N， 哦，是由 S 到 N。哦，那我们就首先以左边这个例子来画一下，画一下磁力线。那我们磁力线用红色的笔来表示哦。那首先它是一个封闭曲线，而且它不能相交。方向外面从 N 到 S 嘛，所以我们就画 N 到 S， 对不对？好，从外面 N 到 S， 所以是从 N 一直到 S。那内部呢？内部是从 S 到 N， 对吧？好，这可以接受吧？好，再来，如果同学不熟悉，左边还可以再画一个嘛，所以我们再来画一次哦。第一个，外部从 N 极出发，然后回到 S， 对不对？回到 S， 把箭头画一下，哦，它回到 S。那接着内部从 S 到 N， 所以再指过来。OK， 那这个就是磁力线哦。我们试着画画看。好，那磁力线会对指南针造成什么影响呢？我们就来解释一下。假设这边有一个指南针，好不好？那我画这个有斜线的就是 N 极，可以吗？那假设啊，今天一个指南针放在这边，对不对？那 N 极 S 极，它会怎么偏转？好，它会怎么偏转？那同学也知道，指南针会随着什么？它会随着这个吸引偏转嘛。所以 N 极会怎样？哦，向左边偏。为什么？因为它受到地磁作用嘛，它会指向地磁的北极嘛。所以 N 极会向左边偏，那 S 极会向右边偏。所以最后怎样？变得跟什么磁力线的方向相同。这样有没有问题？好，那同理啊，如果你今天画在这边的话，今天我们画在这啊，假设有一个磁铁，不好意思一个指南针画在这边，那一样上面是 N 极，那它放在这边之后，它一样会指向什么？会指向地磁北极，所以这个 N 极会向左边，那 S 极会向右边，偏到最后跟什么？跟磁力线的方向一模一样。好，那所以我们以后啊，在描述这个磁体跟磁体受到磁力的作用我们通常都会用磁力线来表示。好，那接着就要跟同学介绍如果磁力线的分布我们要怎么去学？那我们就以两个磁铁 N 极对 N 极跟 N 极对 S 极来给同学看看那我们画在右边。首先第一个是这个 N 极对 S 极好，那同学我们还是画一下，好不好？那首先从 N 极出发，回到 S 嘛，对不对？从 N 极出发，回到 S。这没问题吧？N 极出发，回到 S。OK， 那同学再来 ，N 极会出发嘛？所以我们把这边画出发。好，那一样，这边是回来，所以我们就画一下回来。好，那这边当然也会有个 N 极到 S 极的磁力线，对吧？N 极到 S 极的磁力线。OK， 好，那画完之后，同学就可以知道，如果是两个磁铁之间，它们的磁力线分布长什么样子嘛，对不对？好，那同学可能会问老师，那这样子有封闭曲线吗？有，为什么？因为老师这边 N 到 S 就没有封闭曲线了。那老师只是没有画里面而已，记住里面是从 S 到 N， 它只要连出来，这个 N 极再回来，就是一个封闭曲线，对不对？所以这不影响这三个。好，所以以上是 N 极跟 S 极的分布。好，那我们再把它隔开来继续画。如果是 N 极对 N 极的话，画给同学看。如果今天是 N 极对上 N 极。会是怎么样的分布情形？那首先呢，
因为 N 极出发要回到 S 极，它不可能回到这边嘛，而且磁力线不可以相交，因此它长成这个样子。哦，它们不能相交，那又要回到 S 极，因此它们没有办法互相接触，对不对？好，所以 N 极对 N 极的话，它们这个磁力线分布，我们可以用这个来表示哦，以画成这样来表示。那真的撒磁粉下去的图像也是长得一模一样。好，那一样 N 到 S 极 ，N 到 S 极，好 N 到 S 极 ，N 到 S 极，接着从 S 极要回来嘛，所以我们画一下。好，那以上是 N 极对 N 极的这个磁力线分布。OK， 好，那么接着同学已经知道了 N 极跟 S 极跟 N 极跟 N 极的磁力线分布了嘛？那接着我们就要来看了，一样，你今天如果画一个磁铁，一个指南针在这边，好，一样啊，它上面是 N 极，好，上面是 N 极，那它们会怎么，这个会怎么偏转呢？这就很简单嘛，因为你 N 极指向 S 极嘛，对不对？啊，你指南针的 N 也会怎样往右偏，啊，你的 S 会往左偏，所以最后怎么样？它会变成一个平行的方向，好，这个指南针会变成一个平行的方向。而在第二个例子当中啊，这个指南针可能就不会偏转，为什么？因为里面没有磁力线分布。那当没有磁力线分布的时候，就表示没有磁力线分布，就是磁体对这边没有作用。那没有作用的话，指南针自然就不会的，我就不会偏转了，对不对？好，那介绍完这个磁力线之后啊，我们就要来介绍另外两个名词啊，那分别就是磁场与磁力。我们来看一下磁场与磁力。磁场磁力啊，首先先来看一下，讲磁场是什么东西啊？好，那简单来讲，我们要描述场这个东西，就是它对空间的作用嘛。那前面加一个磁，就是什么？就是磁体对空间的作用范围，对不对？那我们就可以直接写磁体对空间的作用。好，那同学可能就想要问老师了，老师这不是你这样子讲，好像跟前面有点类似嘛？为什么？我们先讲怎么描述磁体对空间的作用，我们用磁力线来描述。然后你现在又说磁场是磁体对空间作用的范围，那不就是磁力线吗？好，没有错，我跟同学讲一下，我们要去描述磁体对空间的作用，我们用磁力线来描述。而磁场是磁体对空间的作用范围，也就是说，磁场作用的范围就是磁力线分布到的地方，可以吗？我们可以用磁力线所分布到的空间来说，它这个空间是具有磁场的。有没有问题？好，没有哦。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怎么去分辨磁场的方向跟大小。那我们来看一下方向，要怎么分辨？那大小又怎么分辨？好，我们先看方向，在这里画一个磁铁给同学啊。假设是从这个右边是 N 极，左边是 S 极，那画一下它的这个磁力线分布。简短画一下。那这边一样要隔一条线，表示这是不同区域啊，互不相干的，就是互相不会影响。好，那一样啊，磁力线复习一下 ，N 极出发，回到 S 极 ，N 极出发，
回到 S 极，对吧？好，那怎么判别方向呢？很简单了，我们先把它结果写下来。磁场的方向就是磁力线的切线方向。哦，磁力线切线的方向就是磁场的方向。那我举一个例子好了，就举在这边。今天我画了这个磁铁，哦，假设指南针我画3个好不好？分别画在这边。好，我现在分别画3个指南针在这边。那它们会怎么偏转呢？哦，它们会怎么偏转？好，第一个，这个 N 极指出来了，对不对？哦，我们会指它的切线方向，所以同学你就看这一点。哦，这一点的切线方向，是往这个方向，对不对？所以最后这个磁针会怎么移动？这个磁针就会变成，是这个方向。也就是说原本长这样嘛，那偏怎么样？偏到这个地方，因为它要跟什么？它所受到的磁场方向是往这个方向，所以最后它从原本的这个方向偏成这样的方向。同理，磁力线的切线方向就是磁场方向，所以这一点磁场方向往左，所以你最后怎么样？你最后这个磁针的方向会变成什么？会变成像 N 极会指向左方。N 极会指向左方。好，同理，这个地方指向磁力线的切线方向，切线方向在这边，对不对？好，所以你会发现，磁针最后是这样子的。可以吗？所以它的方向判别就是磁力线的切线方向。那磁场的大小呢？那就是看什么？磁力线的密度。好，磁力线密度越大，那它所受到的磁场就越大；磁力线密度越小，那所受的磁场就越小。所以我们举这2个例子呢，给同学看。首先，我画一个区域出来，一个方形区域。那同学，你看这2个方形区域嘛？这个方形区域涵盖的磁力线有3条，甚至不止啊，就很密集的意思就对了。就是里面这个磁力线分布是非常密集的。好，可是我涵盖这一块小区域所涵盖的磁力线数很少，对不对？比较少。这边很密，这边很少。面积相同，但是你的磁力线数这边比较多，这边比较少。那我们就会说这边的磁场比较大。磁场比较大。那这边的磁场怎么样？比较小。OK， 好不好？那以后磁场我们给它一个代号，就是用 B 来表示。好，那接下来我们讲最后一个就是磁力了。好，磁力简单来讲就是磁场对磁体的作用力了，好不好？我们写磁场对磁体的作用力。可以吗？好，那同学可能就会想问老师，你说描述磁场就是磁力线分布到的区域，那你现在要说磁力是磁场对磁体的作用力，那我能不能说磁力线对磁体有作用力？好，同学，这边就要特别跟同学强调，这不行的。为什么？因为磁力线红色的这些是我们假想出来的曲线，方便让我们认识磁场的。所以你不可以说这个假想的线对它有作用力，不可以，可以吗？好，所以磁场对磁体的作用力，是磁力。那刚刚也讲过了嘛，磁力的方向其实就是磁力线的方向，也就是磁场的方向。好，但是不可以说磁力线对磁体有作用力，因为它是假想出来的线。好，有没有问题？
应该没有吧？好，那以上是我们4之2的第2个部分，磁力。